大家好，我是小酱汁。正文开始前，麻烦大家点点订阅和小铃铛，我定会把更优质的内容分享给大家。点赞是对我们最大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今天为大家讲述的是一个人有福运的五种特征，有两个很厉害了，你也有吗？很多人感慨道，听过那么多道理，却仍然过不好这一生。大家或许会感到疑惑，难道那些道理都是骗人的吗？不是，而是我们很多时候听了便过了，没有几个人进行认真的思考，深刻的反思，所以再听一万个都无济于事。纵观从古至今的成功人士，个个都有那么一两个座右铭，以此作为自己的行动方针。和我们不一样的是，他们时刻把座右铭当成纲领，严格执行，绝不懈怠。这些深刻的道理就是他们的路牌，指引他们到达成功的目的地。在万千哲理中，我们挑拣一二作为自己的座右铭，时刻用它来要求自己，也会取得一番成就。这样的人必是有福之人。一个人有福运的五种特征，有两个就很厉害了。不自我，做人要有上善若水的胸怀，海纳百川的度量。一个人太自我，独断专行，对别人的意见听而不闻，就会让自己的目光越来越狭隘，落得个一叶障目的下场。做人要学会换位思考，学会站在别人的立场思考问题，学会责人之心责己，恕己之心恕人。只有这样，才会让自己更好地融入到周围的圈子。一个人太自我，就等同于让自己与外界划清界限，长此以往，就会让自己陷入孤立无援的境地。一个太自我的人，身边不会有交心的朋友，在你深陷泥潭之时，就没人愿意伸出援助之手。所以，多接纳别人，为他人着想，与外界建立良好关系，才能让自己立于不败之地。不炫耀，聪明人做事一向都低调内敛，哪怕自己取得不错的成就，也不会到处炫耀，自吹自擂。因为他们深刻地意识到，人生就是这样，你越炫耀什么，就越会失去什么。当你炫耀自己取得的成就时，就会引起别有用心的人的注意，暗地里使坏，让你措手不及，防不胜防。当你炫耀自己的收入时，亲朋就会让你拔刀相助，处理不当，关系就闹僵了。所以做人一定要低调谦卑，别为了一时虚名让自己深陷漩涡无法自拔。少暴露自己，就少给自己招惹麻烦。不妥协，这个世界上没有平白无故不费吹灰之力的成功。一个人取得喜人成就，一定是付出了常人无法想象的努力。功成名就之前，他们也会遇到重重困难，但最后仍然选择咬牙坚持，一往无前。所以在看到别人取得成就时，别再说什么运气好之类的话。一个人只有不断挑战自己，攻克重重困难，以后才会战无不胜，所向披靡。这样的人就像有如神助，做什么事情都很顺利。其实他的好运气都是自己积累起来的，和自己不妥协的办事作风脱离不了关系。不动怒，在一本书上看到这样一句话，你的情绪在身体里有记忆功能，当你不断调动某一种情绪，这些情绪的痕迹就会一遍又一遍地加深，以至于在以后的生活里遇到某些事时，最先调动起来的就是这种情绪。当你习惯生气动怒时，生活中一遇到烦心事就会急火攻心，怒不可遏。坏情绪会让接下来发生的所有事情都不如人意，还会波及到身边无辜的人，比如家人、同事和朋友。要记住一句话，爱笑的人运气不会很差。不管遇到什么事情，别上心，别动怒，从容对待，镇定处理。
最后你会发现你的心态决定它的困难程度。不忘恩，那些功成名就的大人物之前都是名不见经传的小角色。人生在世，资源决定高度，人脉决定发展。在我们人微言轻的时候，就需要有贵人提拔，这样才能接触到我们的能力企及不到的圈子，也只有这样才能让我们的思想达到不一样的深度和高度。当你有一番作为时，别忘了那个引路人，也别忘了那个提拔你的贵人。一个人学会感恩戴德，才会被人赏识，道路才会越走越宽，越来越远。今天就讲述到这里，如果喜欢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会更加努力做出更多优质视频，祝大家生活美满，家庭幸福，下期再见。